他们登山客在树林中合照留影，我们到哪里去一定要合照啊，对不对？开心一下，结果他的腰部却多了一只手，他的腰部多哪一只手是他的？他的右手在这边，他的左手在这边，啊，这边又多一只手，这也不会是后面这个人，因为这后面这个人隔很远。哎呦，好远。然后有一位小姐，她拍了一张照片之后，当然哈，这个当然是灵一点哈。那这位小姐，你看哦，就是她提供，她叫叶小姐，当年19岁。你看她拍照的时候没有刚好遮起来，对不对？对，代表她是正脸示人，是真的。这是她老板，这是她老板哈，因为她老板把这张照片传给《自由时报》哈。那这位小姐她其实是很科学，她并没有把这件事跟她直接连接在一起。其实，对，有没有？就看到说我们那时候拿她这照片，好一直在测试哈。有点反光，那你给镜头看一下。哦，就是这张照片，哇，哎呦，从来没有过这么仔细在讲这张照片。这是农历7月他们拍的，哎呦，事隔了大概20年后了哈，我们10多年后了，我们来公布一下。这个灵异影像，他到底拍了什么？结果第三天晚上，那个时候我就梦到我经纪公司的人说：“你明天要去哪里表演哦？那我们在哪一个饭店集合？我们一起出发去表演。”我就说好。结果到了现场，我在梦里到了现场，发现经纪人跟我说：“其实你今天不是要来表演的啦，你今天是要来结婚的。”我就想说，怎么要跟谁结婚？是个梦。对他们就拿出白纱叫我换，然后旁边就冒出一个男生，我到现在还记得非常清楚，他的脸孔就是一个是谁不认识，高高大大，然后脸看起来很憨厚的一个男生看着我，然后一直微笑，我就吓醒，我想说完蛋了，死定了，我是碰到了什么事？第四天晚上在睡觉的时候，因为我是面对着墙壁睡觉，我就感觉到有一个黑影。一直要这样子拥抱，从墙壁里面这样子拥抱。苏老师，进来看一下这下面状况哈。苏老师说，楼顶吼，就有一个清朝的人，仔细再看，我说清朝的人，伊讲穿清朝的戏服的人，踮在顶头里的荡秋千，伊讲荡秋千是脚，个会安尼耍呢。哦，他在上面，但是我们不知道这是谁嘛哈。我们观众朋友都没看过，我们节目里面都讲摄影棚的。上面，我们是导播找哪一个镜头带一下摄影棚的上面，然后拍一下猫道给观众朋友看。那个很高我们摄影棚很高，很高然后哪一个镜头可以带到猫猫道？是，没错，对，就上面，然后那个边上，你现在透过镜头看，我们这样看，哇，上面其实都可以走人的，没有错啊，非常高非常高，而且很阴森。那你干嘛叫人家拍啦？哎呦，观众朋友听了几次也都没有看过啊！我们现在给大家看一下，说我们到底在紧张什么？你很爱玩的，拍出来了。对对对。对啊，你看那个上面，然后搭配你的画。对，这个就是摄影棚的上面。没有哦，就是普渡完之后，全公司忽然都生病，然后很惨，然后他也重病，他就马上传讯息给我嘛，说老师我到底怎么了？我说你当天没有拍照我看一下，然后就拍照之后就给我看，我说为什么你桌上多了一根牌子？那牌子上写什么？然后我就放大再放大，他跟我讲说，他说因为他普渡的时候，他很怕那个好兄弟不走嘛。有很多人说，如果你弄太丰盛，好兄弟会不走。会他说，那我放个神明的名字在这作证好了，吃完就叫他们退。结果呢，这个神明的名字，我就一放一放说，你写错了。就是上网查的时候，把那个资料出来字写错，他就写了一个错的神明的名字。所以呢，搞到最后他就不只是没有什么神明来主持，他还写错，导致那个磁场很混乱，所以他就搞了什么，搞了那个好兄弟的这个吃可能也出问题，然后那个神明可能也出问题。然后就各种问题，后来我就叫他好好去那庙里跟那个神明道歉，然后再去找那个地藏王菩萨也跟好兄弟道歉，然后处理完之后，他们这个问题才消失。
所以就是那个仪式，基本上我们讲的流传常见的，例如说什么这个三牲啊、四果该怎么弄就好了，大家怎么做就怎么做，老人家怎么做，这个部分还是要照传统。对对，你千万不要自己加创意，什么放在那边，或是有的人可能现代新的什么，不管信什么奇怪的东西，他就加一些新的样子，想说辟邪，那都会出问题啦。他本身的体质就是敏感体质啊，那么敏感体质就是说人家看不到或听不到的东西啊，他好像能够感应得到，好像能够忽然看到什么黑影啊，或者是听到什么声响啊，那么尤其在睡觉的时候特别容易有外灵入梦的状况。